哈哈，听完了刚刚的贩卖温柔的最后那边，你有没有起鸡皮疙瘩？我又有一点点了。那大家一定很疑惑，我在录这张专辑过程，我大概有半年以上的时间没有出现过。那其实我很喜欢进录音室录音，因为我觉得每一次录音都会让我进步一咪咪。那我觉得我这一次有一首歌录完之后，我觉得我有抓到一些唱歌的另外一些诀窍，然后让我有自己再往前面更进一步。因为我们这首歌是那时候老师，我们一边唱一边老师就教我共鸣要到哪里，怎么去唱。那这首歌呢，就是我们这里面唯一的一首六八拍的歌，它叫《不是一个人》。真的不是一个人哦。录完这首歌之后，我觉得我自己对一些中音或低音的东西，我共鸣会往后一点。那我觉得录完这首歌，我有把一些共鸣再往前拉了一点点了。这对我是个蛮大的突破跟进步的。然后呢，录完这首歌之后，我又去录了另外一首歌，就是忠实听众啦。那这首歌是录完了之后，我自己听，然后觉得，哎呦，原来我也有这种声音啊，就是这种抒情歌的另外一种表情的声音。那这首歌录完之后，我也给了一些我身边的工作人员听。那他们听完之后，他们也有一些惊讶，说：“诶，你也可以发出这种声音哦，就是跟以前不一样的抒情歌的面貌，比较不会再是那么硬的面貌。”那我想这是我录这张专辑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进步的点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跟大家介绍这两首歌，不是一个人。跟忠实听众，不是才刚分开，怎么就在牵挂跟时间对话？不要只有电话做我们的翅膀，是吗？是吗？明天还要多久一个人再回答？没得商量吗？不再可怕，就像谁在身旁，是他，是他，黑夜是安静的哑巴，给思念磨。天的
牵挂，跟时间对话，不要只有电话做我们的翅膀，是吗？是吗？明天还要多久一个人再回答没的想法？